说起现在的顶级明星，可能就要说起蔡徐坤了。他虽然说年龄不算是很大，而且进入娱乐圈中的时间也不算长，但是在人气和知名度上已经算是很多人其他明星做不到的了。这也得益于他参加了《偶像练习生》，也凭借着实力和颜值获得了戏未出道的机会。不过在他大红后，紧接而来的却是央视对他的批评，而原因就是说他的流量人气造假，毕竟在网上他随便发出来一个消息，下面的评论或者转发都是几十万之多，这个数据换到别的明星身上也是很少有过的，包括之前很火的鹿晗、张艺兴、吴亦凡、黄子韬都是达不到的。但是曾经我们的国际影星成龙却还夸赞过蔡徐坤，这个事情是蔡徐坤在比较火的时候曾经做过一些公益，他低调地参加了活动，并且以自己的流量带动了当地的农民帮他们把滞销的东西都给卖了出去，这个事情也是受到了很多人的认可，也算是做出来了一件好事了。而现如今娱乐圈中越来越多的年轻新一代艺人的出现，使得我们现在很多人都以及会计不得了，但是只有好的明星有实力的才会被大家所认可。不知道大家在看到这个事情后有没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讨论。